向前冲同款大冰箱，看这条视频的你呀，绝对捞着了。众所周知，快乐向前冲的大冰箱，就算是黑皮体育生，也不一定能够顺利的带回家。但是这一次，哪怕你对运动一窍不通，也有机会来赢取冰箱。6月14号，快乐向前冲威海岭山赛道重磅启动。快乐向前冲的官方抖音账号呢，将会全天同步直播。每当有选手闯关成功，我们直播间将会同步抽取幸运儿，送上快乐向前冲的同款大冰箱。6月14号直播间，一起来蹲快乐向前冲同款大冰箱吧！